大象要回家了，然后呢？各位好，我是本期的新闻种草官李纯，大纯的又来找您聊天了。熟悉相声的朋友们可能知道啊，德云社有一说相声的叫孙越，在北京动物园养过10年大象。但是咱今儿说的不是那动物园里的大象，是野生的亚洲象，而且还是一群。8月8号晚上，云南14头北移的亚洲象已经在玉溪跨越了沅江，从沅江北岸返回了南岸。在过去的17个月里，这群陆地巨无霸从老家西双版纳一路向北，一路逛吃，几乎跨越了半个云南省。如今随着他们回家的这个脚步越来越近，这场引发国内外广泛关注的全民观象可能将迎来大结局。回顾这次观象的连续剧啊，我们可以发现这个偶然的事件早已经破了圈，成为外界了解中国的一个特别有趣的视角。我还记得就这张照片，大象侧卧的这个憨憨萌萌的图片曾经迅速引发了海外主流媒体的广泛关注，包括像 CNN、BBC 还有泰晤士报等等在内的西方主流媒体都对象群的动向进行了跟踪式的报道。在大象溜达的这个途中啊，地方政府呢为了确保人象共处，也及时的为象群引路啊，及时的发布一些预警，包括进行疏散啊、赔偿等等，也更成为了中国人与自然和谐共处这么一种具体的呈现。那么日本的 TBS 电视台还就此专门做了一次专题节目。当然我们也很高兴能够看到人们在围观和媒体在讲述并没有让这个故事停留在仅仅看热闹的层面，一些值得深思的问题同样也在被聚焦着。你比如说亚洲象数量在逐年增加，那么它们的栖息地面积比例是不是合适呢？是否存在着一定的生存的困境？当地自然的保护区它的设计和管护能不能再次优化？那么今天呢，大象呢随着回家的这个脚步已经越来越近了，人们又该考虑一个问题了，大象回家之后如何能够在不外出，这背后其实是如何为象群建设好家园的这么一篇大文章啊。当然我们也期待啊，像这样的思考更多起来，就像这次一路向北的这个故事，从一幅憨憨萌萌的图片开始，在一次次理性的讨论中能够未完待续。得嘞，今儿就聊这么多，下次新闻种草官大厨跟您接着聊。